恭请老法师慈悲开示，大众顶礼老法师向佛一问讯。请坐啊，请坐。诸位法师，诸位大德，诸位同修，大家早晨好啊！今天是我们冬至法会30纪念佛事的第一天，主办单位要我在这里跟大家讲几句话啊。我感到很荣幸啊，30纪念佛事，我们这么多年来一直提倡，非常难得得到海内外佛门同修的支持啊，确实有了一些成就啊。这种法会是元朝中峰禅师提倡的啊，这个法本是他老人家编辑的，也是一个汇集本啊。那么里面有不少啊，是中峰禅师的开示，都是劝导我们念佛求生净土啊，确实是名扬两利。我们净宗学会在过去很少有这种活动啊，那么同学们要求啊，我们也要超见幽冥界众生啊，所以我看到这个法本非常好啊，从大藏经里面提出来，应成单行本呢，我们来学习。啊，有今天呢这样的规模啊，这样殊胜庄严的学习道场。那么净宗最重要的还是信愿行啊，这三桩事情虽然是老生常谈，但是这三个字的意思太深太广了啊，真正明白的人并不多啊。那么我们说我们信了没有呢？很难讲啊。依照古达德的标准说，幸福一心靠定啊。譬如海贤老和尚啊，老人家的法相供养在这边，他18岁得了一场病啊，害得荣疮，全身身疮痛不堪，痛苦不堪。他母亲给他找医生找医药都没有效果啊，最后啊他觉悟，他明白了这个病是业障病，医药不能对治。想到观世音菩萨救苦救难，
啊，业心靠定啊，日夜念菩萨名号，求菩萨保佑，念了一个多月了，他这个疮病啊就好了。这叫真心啊。我们现在生病了，看看有别的好的医生能治疗啊，我们就求医去了，就不念佛了啊。换一句话说，这一句佛号不如医生有效啊！啊，这是什么？这是对佛法不相信啊！所以真正相信，这一句佛号念到底，海贤老和尚给我们做了榜样啊！他一生就一句佛号，他不认识字，没有念过书。20岁出家，师父是高人啊，这个高人实际上就是化身菩萨啊，明心见性的人了啊。一看到这个年轻人啊，20岁的年轻人发心要跟他出家，他非常欢喜，就给他剃度了啊。剃度之后只教他一句话，南无阿弥陀佛，嘱咐他一直念下去。他这一句佛号念了92年啊，念到去年正月往生啊。他念到什么程度呢？他的功夫跟他的老师等齐了，平等了。他的老师大彻大悟，明心见性，他也念到这个境界啊。什么时候念到的他没有说过啊，但是我们从他的光碟永世界里头细心去观察，去读诵啊，我有理由认为他老人家念佛，因为他的秉性老实听话真干，这样的根性的人在现在找不到了，太少太少了啊，真心太难，他能做到啊。所以师父传他这一句话正确的啊，他这一句佛号我们能想象得到啊，有理由能够相信。一般念3年可以念到功夫成片，就取得往生的条件，在这个时候阿弥陀佛就会给他透信息啊，或是现身让他看见啊，告诉他，等到他寿命终了的时候，阿弥陀佛来接引他到极乐世界。功夫成片，就跟阿弥陀佛直接连上了，这说明极乐世界真有，阿弥陀佛不是假的啊。这样的事情我们在净土圣贤录，在往生传里面看到了太多太多的例子啊，啊，一般都是3年的。我们相信海贤老和尚3年肯定功夫到这个境界啊。那么他没有往生啊，许许多多的人
弥陀传这个信息来的时候，很多人还有寿命，不要了，我现在就去跟佛去，佛很慈悲，真的就带你走了啊。所以我们看到过去念佛往生的人啊，就以往生传净土圣贤录来做例子，你看里面一半以上大概都是念佛三年就往生了啊，是不是寿命三年就到了？不可能啊，这个不合乎逻辑。他有寿命他不要了啊，像盈科法师，佛告诉他他还有十年寿命，十年之后寿命到的时候来接引他往生啊，可是他老人家穷，我十年寿命不要了，现在就跟你往生，就跟你去。阿弥陀佛跟他约定，行，三天之后来接引，他真走了。这是事实，这才能讲得通吧。啊，那么海鲜老和尚功夫成片没走。啊，不是他不聪明，他要求阿弥陀佛带他往生，阿弥陀佛没有带他去。啊，告诉他他修得不错，修得很好，可以做大家一个很好的楷模，让他多住几年，给念佛人做个好榜样，那么他的寿命就延长了。啊，那么他的功夫从功夫成片提升到事宜心不乱，我相信不会超过五年。从事业心提升到理业心不乱，就是大彻大悟，明心见性，也不会超过五年。那么他念到理业心不乱应该什么时候？我感觉的40岁左右，师父嘱咐他明白了，不可以乱说，不能说，那个明白了就是开悟了，大彻大悟，明心见性啊，不能说，他听话，他一生真的不说啊。但是偶尔我们看到光碟里面他透了一句话，他说我什么都知道，这句话不是随便说的，什么都知道就是大彻大悟，明心见性啊，没有到明心见性不可以说什么都知道啊。那么这就是有一些这些细心去观察的时候，慢慢你们都能看得出来啊，他一生的修行的功夫，一生的提升啊，确实给我们做最好的榜样啊。所以对净宗对极乐世界要有坚定的信心，一丝毫不可以怀疑啊。他活了112岁啊，今年是113岁啊，去年过世的112岁啊。我相信他没那么大长的寿命啊，他的寿命呢应该也是70-80啊。啊，你看他母亲在家居士86岁往生，自在走的，没有生病，没有病苦，没有死苦，说走就走了。啊，他的师弟海庆法师82岁走的啊，他年龄应该跟他们差不多，他能够延长到112岁，这是阿弥陀佛加持他的啊。为什么要他留在世间
表法。最后的表法就是手上拿的这本书，若要佛法心，唯有生战生。这是去年1月13，有几个信徒带了这本书带到来佛寺，送给老和尚。老和尚问大家这是什么书，大家告诉他这本书叫做若要佛法心，唯有生战生。老和尚听到这句话了，非常欢喜，就好像天天盼望着宝贝，天天盼望着今天果然出现了，无量的欢喜啊！穿袍大衣拿着这本书，要求大家给他照相。老和尚一生从来没有主动要求别人给他照相只有这么一次没想到3天之后他就走了所以这本书是弘明法师编的，用了10几年的心血编出这本书弘明法师对他的赞叹，老和尚表法圆满表的什么意思，这个要知道第一个给我们证明释迦牟尼佛所传的法是正法，我们要相信不能怀疑。第二个给我们表法的证明的西方极乐世界是真的，信愿持名往生净土是真的，一点不假。坚定我们的信心呢，这个法门确实是诸佛如来所说的易行难信真容易有，就一句南无阿弥陀佛念了92年呢，日夜不间断念到明心见性，跟释迦牟尼佛的境界平等。释迦牟尼佛30岁在菩提树下大彻大悟，这个境界跟禅宗6祖慧能大师的境界平等的，就用一句名号给我们证明名号功德不可思议。这一句名号就是遍法界虚空界一切诸佛菩萨的名号，念阿弥陀佛通通都念到了，一个都不漏诸佛菩萨所讲无量无边的经典法藏也在这一句佛号当中这一句佛号所有经典都念到了所有宗派84000法门到最后真正成佛还是这一句名号给我们做这个证明的。那么经为我们证明，下莲居老居士无量寿经汇集本是真经，字字句句都是世尊亲口所说的，向老居士没有加一个字，
没有改动一个字，所以这个经叫真经。啊，又给我们证明黄念祖老居士的注解是正知正见，他是集83种经论、100种祖师大德的著书，用它来解释这一部《无量寿经》。啊，不是他个人的意思，经里头注解字字句句，佛知佛见，太难得了。啊，第四个证，这个给我们证明，我们这些年来依会基本修行是决定正确的。老和尚在这个世界非常辛苦啊，修行92年了，为我们证明这几桩事情，我们非常非常幸运啊！这一生人的人生与佛法，还遇到净宗，遇到黄念祖的注解，遇到夏莲居老居士的会记本，太难得，太难得了。所以这些我们真的搞清楚搞明白了，实心塌地，再不改变啊，遇什么样的困难心都定下来，不要去找别人，再严重的病患一句阿弥陀佛肯定就念好了。啊，要想往生可以很快弥陀就来接引，还愿意住世，那就接受阿弥陀佛的祝福，在世间表法。啊，在世间表法的时间，阿弥陀佛会把你寿命延长。都给我们做出最好的证明啊，我们一定要相信啊，信心是第一，真正有信心我们才有愿心，我们愿意往生到极乐世界，我们愿意亲近阿弥陀佛啊，在阿弥陀佛的世界一生决定成佛。啊，成什么样的佛呢？跟阿弥陀佛完全一样。啊，我们三十心念法本里面，中峰禅师明白地告诉我们：我心即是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即是我心。我们跟阿弥陀佛是一体呀，这个要肯定啊，你才得到阿弥陀佛本愿威神圆满的加持。啊，极乐世界也是我们自心变心，一切法从心想生，天天想极乐世界，极乐世界一定会现前。啊，古时候道家也知道，天地与我同根，万物与我一体，我们跟阿弥陀佛是一体，我们跟阿弥陀佛是同一个自性。啊，这些道理参透了，搞明白，搞清楚，搞彻底了，我们就深深相信，再不怀疑。啊，阿弥陀佛是我自信弥陀，极乐世界唯心净土，我决定得生。
学佛的心态，这就讲到了我们的根，我们的本。啊，根是什么？根是孝亲。啊，敬业三福，第一条，第一句话告诉我们：孝养父母，奉事师长，这就是根。事出世间一切法的根就在此地。根从哪里培养？从祭祖培养出来的。啊，所以祭祖是什么意思？啊，祭祖是把我们的孝心再把它发掘出来。现在人对于孝啊疏忽了，很多人都不懂得了。啊，所以我们借这个机会啊，希望清明冬至一年两次祭祀不断。啊，在过去呢还有人加中元，就是七月半的中元，一年三次祭祖。啊，现在确实有必要。啊，大家都淡忘掉了。啊，要很隆重的来做。啊，让大家把孝心呢启发出来。啊，那么今年这一次的祭祖，好，我们除了有这个典礼之外，啊，祭祀的大典之外，我们还有19篇的文章，啊，都是我们同学啊，这一年多来学习的心得报告，啊，都是与祭祖、与孝敬父母、与尊师重道啊有关系的，很值得学习啊！这些文章我都看过啊，所以意义特别的深重。我们要把这个祭祖的意义啊，祭祖的这些理论功德啊，这个书生的利益要告诉大家啊，希望我们用这个来铺垫传统优秀文化的根基。啊，在这个根基上，我们的传统文化会发芽，啊，会成长，会开花，会结果。啊，这是我们响应习主席的号召，啊，全国乃至于全世界，啊，我们希望世界永远没有冲突，永远安定和平。世俗世间法都需要安定和谐的基础才能够建立。啊，从谁做起？从我自己做起。我们要有这个心，啊，从我自己做起，从我家做起，从我的小团体做起。我们要认真去做，啊，我们肯定人心本善，啊，人心不是恶的，是善的，我们要相信。啊，有没有证据？有。啊，我常常提醒同学们，人生百日，提路真长。啊，小孩生下来100天，啊，他还不认识谁是他的父母，还不认生。啊，100天之内，你看他的笑容，看他的动作，看他的表态，那是什么？那是真心。啊，那是本性全露出来了。长大之后，我们被社会环境污染了，真心不见了。啊，不见了。所以看真心呢，就在看婴儿100天之内，从生下来到100天。你细心去观察，你能够看到，你会看到非常欢喜。你看他父母对他真爱呀，啊，
没有任何条件的。他对父母一种笑容，动作当中表现出来的爱心，你细心观察，越看越有味道啊，才晓得人心本善啊。我们中国人教小朋友的教科书《三字经》头一句话，人之初性本善，一点都不错啊。啊，为什么会变坏呢？特别是现在的社会是个大染缸啊，我们没有好好的根底，没有一个不被污染啊，全变了色。这个变色的就妄心，佛家叫阿赖耶。今天我们起心动念全是阿赖耶做主，阿赖耶是迷，真心是觉啊。学佛学什么？佛教导我们把妄心放下，把真心找回来，真心找回来就叫成佛。所以成佛是每一个人应该有的事情，应该要做的事情啊。为什么呢？一切众生本来是佛，你本来是佛，他也是佛，而一切众生没有一个不是佛。佛就是圆满智慧的人，就是海鲜老汉说我什么都知道，那就是佛。啊，另外还有一桩事情，我在此地附带给大家做一个报告啊。在国内有不少的人用我的名义银行开户头，说是捐款给我的，其实我都不知道啊。这些钱呢都被人骗去了啊。我也考虑到这个问题，年岁太大了，死了怎么办？我不想活啊，我天天想死啊，死了到极乐世界去。所以大家这个供养呢，我在香港成立一个多元文化教育基金会啊，这是香港政府刚刚批准的啊，是个免税机构，慈善机构啊。那么这有一份资料啊，在这个戒缘书摊上可以能够看到，这一份是真的，除这一份之外全是假的啊。我一生没有化缘过，没有伸手要人送钱给我，根本没有过。凡是说这些话的都是骗子，千万不要再上当了啊。这一桩事情早年间宗教局的叶局长给我讲过啊，有一次他到香港的访问，早晨我们一起吃早饭，他告诉我国内很多不法分子打着我这个旗号啊，在做一些违法的事情。他说你完全不知道。我说我真不知道啊，啊，真的是冤枉啊。所以以后有人劝你捐钱，或者是龙溪大学啊啊，龙溪大学我们是支持他，但是我们也不愿意受骗啊，一定要捐到真正的学校的账户，或者由我们这个地方呢给你转交都可以啊。除这一家之外没有第二家，只有这一家是真的啊，是真的。那么前面同学的时候要把我名字加上去，怕别人呢仿冒啊，所以特别加了个名字啊。大家告诉大家不要上当，不要受骗啊。谢谢大家，今天时间到了，祝福大会成功，每一位同学健康长寿啊，发喜充满，功德无量啊！谢谢大家。大众请起立。
大众礼谢老法师慈悲开示，至诚顶礼，向佛一问讯。